子的厨具其实也是一样，在构思的时候呢，我们希望它可以融入设计，又不要抢过整个设计的风采。所以在整体配色上，它除了是大地色系配黑色系之外，我们还是选择让它的厨具门板有一点点的一个特殊性，所以就会看到它一样是这种古铜金，但是有点仿绣面，因为我们想要让它跟电视墙的这个镀钛板的颜色去做呼应。那在整体的实用的配置上呢，因为其实屋主他非常喜欢很利落啊、很干净，然后不要太压迫的这种感觉，所以我们就完全没有做任何的吊柜。我们呢，让它的收纳呢，就是靠这个高柜跟我们的2个一字形的这个厨具柜去做到它的一个可以满足它的基本收纳。最后就会发现，为什么没有看到冰箱？因为这个案子，我们的屋主就最后决定听从我们的建议，我们就做了这个隐藏式的冰箱。所以冰箱它其实还是容纳在高柜里面的。所以其实整个厨具的设计，它就是一个很干净的空间。整体这样的搭配，所以我们在这一次做厨具的规划上，包含餐桌，我们都是采全定制。厨具的话是德国原装进口，所以我们在配色上面也是走大地色系配黑色系，去容纳整个空间。那餐桌的部分，因为它规划是在靠近门口的位置，所以我们就让它的一个线条是做一个引导的动线，让来宾或者是屋主回家的时候，他可以知道我顺着这个餐桌的形状，我的动线、公司领域如何去做行走。比较特别的是，这一次的餐桌，我们很希望它一样是有木头的质感，但是考量到让屋主在使用年限上可以使用的非常永久，所以我们就选择了跟地板同一块的瓷砖，我们用大片的木纹瓷砖去做一个定制的一个餐桌。毕竟它跟客厅是连接在一起的，所以我们不希望它看起来像厨房。那的确，它现在看起来，它就是一个可能轻食吧啊，或者是一个餐厅的感觉。公共厕所，我们这次其实很大胆的，就是我们舍去了瓷砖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近几年所谓的这种无缝涂料啊、特殊涂料其实很兴起，可是真的能够适用在厕所有良好防水性的选择其实并不多，所以我们这次其实就透过之前我们自己家里装潢自己实际的经验，我们用无缝涂料把它的厕所做成一个盒子的感觉，好，所以它没有缝，它好清理，那它有止滑的效果，那又可以让我们的装饰配件，不管是水龙头啊，不管是马桶啊，不管是脸盆，我把它变成了一个展示空间。马桶不要看，其实你会觉得它不像一个厕所，我们让它是一个无缝、很 natural、很自然的空间。所以以往或者是说，其他的厕所你会发现瓷砖都很精彩，可是这一间我要让卫浴设备最精彩。这个空间是无压力的一个空间，所以这间房间其实它在整体的风格跟配色上，它就是这个家里面最浅色，但是它也是最温暖，然后最适合老人家使用的一个空间。那当然，在我们厕所的部分就一样，就是虽然说我们会压一些重色系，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些，譬如说浅色系的立体砖。我自己个人其实女孩子嘛，当然是最喜欢这种比较浅色系、舒舒服服的感觉。然后最后重头戏就是主卧室啦。那我自己的习惯，其实大家都知道，就是主卧房的设计通常8、9不离10，我会比较呼应、比较贴近公区域的整个风格。最后就是走到主卧房的浴室，那因为毕竟是我们一个男子汉的主卧室的浴室，所以我们一样在配色上呢，我们就是选用黑色当主色系，然后脸盆整个的设计都是搭配整体的一个效果。其实在这次的灯光的变化上，我有刻意的去做了比较复杂的设计。那我们这个空间，不论是从公区域、房间、厕所，我们其实都有去放了一些灯光的一个变化，让屋主可以在私有空间回到家的时候，他可以自己来一场灯光秀，
那它甚至它是可以用手机去做 APP 控制，然后所有的面板都是这种很高质感的触控式的一个设计。装潢它是死的，可是透过灯光的不同，他会觉得待在这个家里，它久了也不会腻。所以其实就会看到我们不管是灯条、砍灯，那even是每个房间它有一个小小的迎宾灯，我们就是希望可以让屋主哪怕只是4个房间，但是他觉得他回到家有在住饭店的感觉。然后在我们很多的墙面，像客厅，只要看到不是白色的地方，都是所谓的这个矿物涂料，看起来像油漆，可是你仔细看，它是有一点珠光，因为它里面有矿物的颗粒在里面，所以它会让整个墙面是更坚固、更好维护，而且它是不会看腻的一个墙面。